这边朋友呢？对，等一下他们的合作也，我觉得我自己也很期待，因为刚刚在一开始有讲到嘛，今天算是这个舞台上除了我们听民歌之外，它有一个传承的意义。民歌呢，从一开始让大家这么喜欢，现在有哪一首歌你可以虽然不用看歌词就朗朗上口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个传承的意义很重要。然后让我们在这里除了听民歌，也来听听从民歌走进流行的这些经典歌曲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欢迎三金制作人黄韵玲老师，还有金曲歌手万芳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万灵丹。今天第一天组成这个组合。对，我是万芳，我是黄韵玲。我们今天听第一天出道，对，我们要唱民歌，第一首《秋蝉》。第一首不是秋蝉嘛？对不起，第一首我也是第一天去。你这个新来的，这么大的字，不是啦，这么大的字在你前面。再重来一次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万灵丹。我是万芳，我是黄韵。我们今天要唱民歌《娃娃的故事》。是妈妈说话啦，鸟儿它要飞，叽喳叽叽喳，喊着离开家啦。门前的老树舍不得呀，窗前的小花舍不得呀，亲爱的妈妈舍不得呀，泪珠儿已经流下。舍不得呀，窗前的小花舍不得呀，亲爱的妈妈舍不得呀，泪珠儿已经流下。有一个娃娃，咿呀咿呀，是妈妈说话啦。鸟儿它要飞，叽喳叽叽喳，喊着离开家啦。门前的老树舍不得呀，窗前的小花舍不得呀，亲爱的妈妈舍不得呀，泪珠儿已经流下。不要靠在栏杆上哦，不要靠在栏杆上，危险。栏杆不要靠。满满的，那里附近的地方才会。
野餐店想走到里面去，坦白讲。野餐店，野餐店。让我想泡上什么呀？练滑啊！练滑。这样玩笑话，如果走的话，控制位置我有站的位置。没有开玩笑。微笑着往人生的下一个阶段走。我是万芳，我们有缘再相逢，拜拜。谢谢万芳。这个粉色举手的那个水壶的那个，来，刘军在吗？对，随便讲一个。鱼满好可以，答对了。好，那我们就这边好了，这边好。来，再问一题。哇！我刚刚有讲到啊，我们这个红树林战争淡水渔人码头站有民歌主题的布置。
请告诉我录制的时间是几号到几号呢？没有，我们查了，同学是。我觉得今天最后一集。你放水对不对？还等于你放水，来啊！后面的后面，一还没，1、2、3，你放水，高姐，黄色的声音，其他17，我听到了8月12追到如果没有17，好，这边的没有来了，我来了。我觉得你用这个在这里，来访都要来，我先正常一点。请问，请说出一首你熟悉的民歌的歌，很简单吧？来了，1、2、3。他第一场在我家，第二场是我在这里。拍手。那是外婆住的家，带着我走向未来。我觉得不是，他应该不在了，我猜了。直到夜色沉默，我俩在回家的路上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烟吹斜阳，只是海蓝蓝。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点点晚霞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太阳陪伴。那你们那是握手，踩着不误。慢慢的澎湖湾，你的脚已是小雨一转，消磨许多时光。直到夜色沉默，我俩在回家的路上一起唱。澎湖湾，澎湖湾，外国的澎湖湾，有我许多澎湖湾。大声。仙人掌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给自己掌声鼓励。吹着海风，外面的澎湖湾，谢谢。不用听到什么。有澎海好远好远。我们再次欢迎新北捷运公司董事长林佑贤林董事长，还有总经理吴继吴总经理。新北市政府副部长张局长陈哥，还有新北市政府农业局局长陈习辉陈局长，再次欢迎淡水区区长陈怡君陈局长，捷运局的专委叶仁伟叶专委，还有我们警察局淡水分局局长洪正东洪局长，要欢迎的是陈伟杰陈议员。还有前端级议员办公室的张新宇张主任，再次掌声欢迎所有的咱们嘉宾和现场欢迎市长。
掌声鼓励。好，今天这么棒的场合，这么棒的演唱会，我们先留下重要的纪念，我们先拍照好，来，官方摄影师举手，谢谢。好，来，市长、贵宾们，看前面，我一起比个赞，好不好？淡水站站，下一站一起听民歌演唱会站站，赞。好 ，OK 吗？好，我们要转身，好不好？我们跟所有现场这么多的好朋友们一起拍照，然后一起掌声转身。好，面对你们喽。好，我们多拍几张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接着看前面啊，官方摄影师举手，谢谢。好，来，可以吗？好。位置 OK 吗？是大家 OK 吗？好，再退一步好不好？市长，我来考虑可以退。好，小心哦，小心。好，我们第一个来，所有朋友来，刚刚你们说这场演唱会都要比圈圈，然后做到3比圈圈，1、2、3，请给分，好，不要动哦，因为等一下听到你们，我要听到新的结语或是热脸书。我们先看一下眼神望向左手边，谢谢。左手边怎么样？好，回来中间。好，一样的回到右手边。因为今天有摄影团队在左手边，我再把它再往向左手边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们这边就恭请市长跟我们聊聊天喽，欢迎市长，市长好。其实是我们是3个半，就是我看因为看了更多的事情，所以今天这一种事情，因为大家都在在时间从大家大上的一直延续下去，所以应该是我们这一年在年轻时候的时候。我们今天我们看到淡水的不一样，林哥依然在国贸城市城市上延续下去。那淡水当时这个部分是淡水在经营人口这一块的。那28年做对，我来的时候才12万左右，那现在已经20万。那未来还会被更好，一定更好。所以可以看到淡江大桥。这一条淡江大桥是未来我们台湾妈妈之河回到回家的所有的指标，所以我们要回到台湾，我们飞机的航速就会经过这里上海跟台湾。那这一条淡江大桥也是全世界不对称的型3层，瓦计最大，920米。马上它比全世界有名的建筑师设计。那在今年的年底会完工，明年3月会通车。感谢鼓励。最重要的，这条大桥通往巴黎跟台北港，上面还有古道建设，未来的巴黎车。所以淡海七者的第2层会衔接到我们的这些系统，在我们的淡水车站。沿着河面走，那这边的巴黎七者直接接到了台北港，那整个淡水以及巴黎换在一块所以大家好好的喜欢淡水啊。对，刚刚我问了芙蓉饭店的总经理，他告诉我，有些外国旅客第一个首选都要住在淡水，这个
的能力。所以这也是我们的目标。尤其我们最怕的淡水3公里，我们淡水大路已经在通过了，在经过30年完工以后，就不再30年。那随着淡江大桥的通车，整个路全部进入。所以这也是文化传承民歌一样在延续的过程当中，市长有责任不断的不断的做。在我们现在新北市有7线的轨道设施启动，那这7线未来完工的时候，可以讲说大概是10万人有次做的车辆。